别干了，老板要给提车了。你看，一哥，我看你们天天干活太累，给你们配辆车，你们先选一下，待会儿去找。OK， 好。这好日子也不让咱仨轮上呀！快，他有啥预算的？他没说呀，他就说一会儿过来找我们提车呀。20万是不是到90万没有上限？他给娜姐都50万预算呢，咱仨也不差啥呀。不咋得80走，万。实在不行咱就买一个奔驰大 G， 又能拉货又能出去玩。不，我觉得咱公司那个电车牌腾出来，咱得买一辆电车，所以小米 Ultra 是首选。特斯拉不开吗？特斯拉不是要卖了吗？中国都发视频了呀。你看都有预兆的，给咱仨提车那是蓄谋已久呀！价格区间来50万以上。哇，这车好啊！仰望 U8，这什么车？仰望现在也挺火的，奔驰、宝马，哇，这可以。这大型 SUV，咱又能拉东西，又能出去旅游，说不定这个小车改的好时候让咱仨出去啊！你们旅游呢？反正不管怎么说吧，东哥的命令已经下达了啊，咱们就好好干活。这样的话，东哥看咱们这么辛苦的份上，也能答应的痛快点。没想到这个小院成了咱们家的逆袭之作，这就是咱仨的发家之地呀！我跟你说，老板又给我发语音了，咋说？哎呀，你仨真的太不容易了，我现在就出发了，去给你们买车去。我仨可真是太不容易了，东哥。实在不行，咱买那个长城炮。这怎么才20多万，这不说提就提的，老板。我觉得实在不行，买一个跑车也行。玛莎拉蒂？哎，一辆跑车，一辆长城炮，面子跟实用都具备了。哎呀，这老板都快来了，赶紧把这些脏衣服抱过去洗一洗。妈呀，你这洗衣机都买上了。那必须了，咱在外边晾衣服总被风吹跑还不美观。有了这个石头家的 H1L， 咱以后就不用晾衣服了，开一桶洗个4件套都不在话下。而且啊，去污力贼强，像咱天天跑电动的那老脏，就用特自洗模式，这洗出来都跟新的一样，烘干也快，拿回来干爽不皱吧，直接就能穿。平常咱在小院烧烤不一身味儿吗？就直接用这个空气洗，出来就又香又蓬松了。这么全呗，那得老贵了吧？现在国补直接2000都拿下，超赚的好吧？赶紧的，姐妹们，老板来了，快，出去迎接！选好了，我们打算买一个那个小米 Ultra， 然后这边又想要一个长城炮。看你要买一辆就行，走，咱现在去4S店。哎呀，不愧是东哥，说话就是大气。这附近有4S店吗？买个这种多好，正好我们想象的不一样呀。不是说要比咱这保时捷还要好的吗？不是这样的全景电车啊！你看，我那个都是半全景的。我给你讲讲，我当年结婚的时候就用那3个，这边又买了特斯拉，买了奔驰，买了保时捷。你的意思是今天给咱们提这个，明天给咱提那个奔驰、特斯拉？这只是咱们的一小步，等明年咱们奔驰、特斯拉自己都可以买。来，这钥匙已经来了，来，一会儿你先上吧。来，司机就位，先试试这车。我给你拽拽。可以，哎呀，这丝滑的。来，司机2号上线，我就不是了，我就负责坐等。你看这丝滑的转弯，报价4000，砍价是最便宜多少钱？我们给你便宜200，300吧，仨人开呢。后面我问题还得来找你修车的换胎的。对，之后咱都熟人，成了，就这么定了。哥，爽快人。老板给钱。大哥不能白便宜，来，给你个北冰洋，刚从冰箱拿出来的。来，东哥付钱。从此以后，咱仨也是有车开的人了。欢迎新车进门。今天也是进入人生的时刻哈，我们喜提新车，今年才是3轮车，明年咱就提保时捷。回头你仨记得平摊一下啊，给我转过来哈。老板，你不有事吗？啊，走吧，走吧。